鞋接不少了。豆角接不少了，摘点吧。哎好，有事想，我爸摘点菜啊，一会儿上我老妹儿家，给我老妹儿糖送菜去。我妈也在那块儿呢，上那溜达去了，让我爸也去溜溜吧。现在没啥事儿。你这黄瓜结这么厚啊？是啊，这玩意儿买就三十个呀。不接压着喷了是吧？那这干啥呢？狗都吃黄瓜。那边还有。大脚啊，不行！一会儿摘走，摘走啥吃去？柿子不能收了吧？柿子还得放冷也有西瓜秧啊？不那拿过来吗？还种几个西瓜呢？做果了吗？没看到鸡，接了，看不上，接了接，刚做果，给这饺子，饺子摘点豆角子吧，摘豆角子，多大呀？化了，我，咱不过你那就不对花了，你化，没种窝瓜吗？种了，那边那里面的。这窝窝，给拿塑料袋儿。屋里啊，后屋。这都有。我让人给吃了。啊？吃了，然后再炒的。啊？做这些果子啊？多带些。没对花吧？没对花也白费。我一冬了，全推地，那是白瞎的。白瞎白瞎吧，那这果金接太厚了。这都三多的，汗，这不汗咋了？下来了。摘点辣椒，摘点，有的摘点。有，那辣椒。样样给他拿点。辣椒没个吃，胡辣胡辣，那叫辣椒吗？这梨长这么大了，哎，多少天没回家了？放点葱去吧，过来。我装车。嗯。绿色和污染。啊？换服装了，哎呀，溜溜去吧，这一段儿可忙，忙的累坏了。往哪儿？搁后备箱吗？搁后备箱。我走，我拿回去。不然让我媳妇取去。装一个袋儿的去吧。啊？应该装一个袋儿的呀。来来来，你搁这，你搁。对，那。
铁奔马大街走的，有路在这里。有钱吗？